走，我们上去给你外婆外爷拜年了。邓哥，嗯，你今天打算给你丈母娘送啥子？什么？我都准备好了，我左手一只鸭，右手一只鸡。我胖娃娃没背呀，那个没得，再生一个。走，回娘家拜年了。你们开车慢点点啊。你们回去跟你爸爸妈妈说声新年快乐哈。要得。弟妹儿，那马上到了，我还有件事没做。你搞得神神秘秘的，你要做啥子了？你等一下，你起来得了。邓哥，嗯，你这是干啥子嘛？嘿，我把打扮的漂漂亮亮的，把他拿起去送礼呀，给他带个大红花。还带了个大红花吗？漂亮不啊？我给你也带个，那几件红红火火看。今天回个娘屋拜年，邓哥是别出心裁呀，还搞成这个花样。啊，快下来，牵一下子。外婆外爷，我给你们拜年了。走走，他们。又拿去代表花痴，就是嘛，大小的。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快乐快乐快乐！来，这事儿嘛还送得到啥子啦？你买得送的鸭子，又送得不得牛啊？这是买的车的子嘛，这么贵。你看你们这么贵的水果，你们得把钱花咋子？花了，我们都舍不得买吃。我们没吃过这个嘞，这个好好甜的，不好吃。哎，今天就看你表现了，我把装备给你拿上，讨红包噻。你弄的啥子搞得神神秘秘的，你看那想不想，你上来拜年带个盆儿咋子？你跟着我走就行了，问那么多说噻。今天就全看你了，再马上。外婆外爷，我给你们拜年了。你外婆外爷好像没准备呀。准备好了，你看吧。祝外婆外爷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外婆外爷想不想？想想想。哎，我躺哭了。你外爷那个红包太大了吧？谢谢外婆外爷。不用谢，不用谢。现在哈哈已经给他外婆外爷拜年了哈，我也给婆婆爷爷拜个年，小小心意。开始嘛，爷爷。来，新年快乐。嗯。不，现在也没买啥子。我给你拿个小红包，祝你新年快乐。小意思哈，不要，一样一样的，年年嘛，每年不一样嘛，每年都要过个年，新年快乐。